们现场非常的这个热闹，可以说是这个情绪高亢。哎呀，这个观众我们是非常喜欢他们的，已经到了沸腾的地步了。哪边来的？哎呀，还有来自外国的团体哦。哎呦，那是什么合唱团？布鲁合唱团。以外，我们还有超级巨星的一个戏剧的剧组啊，是吗？飞刀又见飞刀的三位，哎呀，飞哥好，飞哥好，两位主持人好，请回座。不敢，真心不敢，你们待会我们再好好聊一下。看到他们三个人，就知道张力可大了嘞，哎，不得了，这个组合啊，那还不稀奇。刚刚载誉归国，载誉归国，那是从拉斯维加斯回来的，哎呦，来自上海阳澄湖的大闸蟹，旁边的那个夏一老师回来。接下来，我们要邀请到我们剧组的这三位巨星了。哦，欢迎孙欣、张智霖、林心如小姐。大家好，对不对？心如啊，我要送东西。送东西。对。哎呦，带东西来给我们吃啊，这样就对了。现在最流行的。哎呦。来自上海的阳澄湖大闸蟹，还有大闸蟹，哎呦，这个要问问夏一老师，来，夏老师，来，请到这边来。好，那心如，您会送这个来，在上海，你一定常常吃，常常吃，而且我最喜欢吃公的，公的是公的有尖的，对不对？嗯，有膏非常好吃。公的怎么看？真的不了解，圆的都是公的，这都是公的，奇怪了。我觉得公的特别好吃，公的是尖的，公的尖的，对，母的是圆的，圆的。智霖，没有了。智霖，好重哦。这一个盘子这样拿，可以拿到你这样手这么酸，手断了。那哎呀，这不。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了，飞哥。哎呀，这个不能吃了。哎，没东西嘛，真的。Nothing。哎，你有没有长牙啊？有啊。要用牙咬啊。有。你们那边吃，他们把螃蟹拿来玩了，你看。Hey, man. That thing is for eat, okay? That is not football, okay? 好了，待会儿这里面真的没肉。你别拿它当奶瓶呢，用奶瓶就要用牙咬的，它才能出来呀。好了，谢谢我们专家夏一老师，谢谢。因为你说带东西从阳澄湖带来，那真是平凉，真的是这个情谊深浓。谢谢。所以这一部戏啊，这个一定会很好看。会。对。那三个人要做什么样的表演呢？这就厉害了。我先表演我的舞蹈，但是我待会要先换服装。你要换。那心如呢？待会表演一个比较更精彩的节目，就是祈祷。洗澡不？祈祷跟静坐还有许愿，对，还有许愿，对，静坐、祈祷、许愿，对。头上有没有绑白布条？好嘞，大哥，好，加油！掌声欢迎他的表演。哎呦！
是被他带，然后这个舞蹈的感觉怎么样啊？孙大哥从跟我们彩排到现在哈，他的节奏感一直很好，很好。然后他的身体啊，表现得非常灵活，嗯，很自然。对哦，有没有在转弯的时候被他的臀部打到过？哇，男生真的就是需要翘臂的，真的不是因为跳这个标舞，臀部一定要翘。对对对对对，昨天晚上就用脚呢拿着哑铃。屁股就会回翘。哎呦，那这是等于是肿了嘛？青少年，你可以回去试一下。好了，其实这个反而变成是同学注意的焦点。哎，因为刚刚的尖叫声非常的大声啊，原来你们都在看屁股。好，谢谢孙欣的表演，谢谢两位老师。All right, now, ladies and gentlemen, Blue.Hi, welcome. Welcome, welcome, my friend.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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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Hi, hoi. One more time, please. 来，预备，起。军令撒起臭秘密。哎呦，大家一起晒大雨。厉害，厉害，厉害。This is right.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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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完全非常的标准 ，Yeah.Correct, correct. Hang on, we bought you a present because you have so much hair. Oh, we thought you could do it a shave. 哎呦，让我刮胡子就是用的。Thank you very much. 这个人家送我们礼物，应该回个礼。当然，我们准备好了。This is the return present. Okay. Oh, thank you. 哦，这是在我们来说很重要的一个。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gift.Priceless. How much is it? Especially this. This. This is a book. 不是，这个是我们台湾来讲的话，是一种神会保佑他们。In Taiwan, this is a God that will protect you. You know? Okay. Yes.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man. 只要带上它到全世界任何地方。谢谢。If you wear this to anywhere in the world.任何奇怪的事情意外都不会发生在他们身上 any weird things any accidents will not happen to you 特别是鬼 especially ghosts、yeah. thank you for caring so for that this is very important when you sleeping in the hotel 当你在旅馆里面睡觉的时候谁可以啊或者走在黑暗的街道、oh.Or if you walk on a dark street. 哦，对对对对对。突然间有一只野狗跳出来的时候。If a wild dog jumps out at you. 如果你带着它。If you wear this. 你就会完全没事了。You nothing will happen to you. 这个目前呢，我们就完全是用批发价在卖。That's for joke, but this is our 真正的心意。哎，这是我们真，这是 from bottom of my heart, our hearts. Yeah, 谢谢 ，Thank you。他们几个人其实是很奇妙的组合。哎，对呀。请他们给我们来一个叫什么阿卡贝拉。You gonna sing a song? Sing some acapella? Yes, please. You make me wanna. 好，来来来，掌声鼓励一下。This song was covered by a Taiwanese artist called Elva.And she did one of our songs, and this is how it goes. 真的吗？萧亚轩唱过，唱过的国语版的。OK 啊，来来来，好。You make me wanna call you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You make me wanna hold you till the morning light. You make me wanna love. You make me wanna fall. You make me wanna surrender my soul. I know this is a feeling that I just can't fight.You're the first and last thing on my mind. You make me wanna love. You make me wanna fall. You make me wanna surrender my soul. But the Taiwanese, when Elva did it in, I think it was Mandarin, was it? Or Cantonese? 萧亚轩唱中文的时候 yeah, yeah. You make me wanna love.You make me wanna fall. You make me wanna 永不分开。太棒了，真的很棒。So my friend, you must listen very carefully. The acapella
Did you ever heard the Oriental Gentleman sing the a cappella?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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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So we want to return a special song for you. Okay? 可以可以。Okay? Okay, okay. A cappella. Put, put, 哎，不。把你的头放在我的肩膀上，那首歌还记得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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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噗噗噗噗噗。Sorry, give us a few minutes, please. And you, don't laughing, please. 噗噗噗噗。应该高一高一点，高一点，高一个，一个 key。噗噗噗噗噗噗。Put your head on my shoulder.不是，好像是你的，不是。他的低音怪怪，是他的低音吗？算了。Put your hand on my shoulder, whisper in my ear, baby, words I want to hear. Sorry. I think that's enough.老师，哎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嗯，啊，当一个人他很想看到一个人，一天见不到，像三个秋天一样。这个我知道，这是古文里都有。对对对，那我们是两周不见，不如不见。没错，没错。我因为我恨呐。我嫉妒嘛。嫉妒什么呀？听说这会儿您到美国去走了一趟。您薛海了，谁薛海了？没有，你听谁说的？没有这么回事。所以心里面，怎么？这回去倒是没白去，没白去。因为我觉得说，真的让我去感受到说，咱们这节目在美国的影响力竟然是这么大，是我想不到的。所以那边的观众也真的好热情，还让我给您问候您，问您什么时候准备去薛海了。看起来这一次去美国，好像除了赚点美金以外，其他的生活就乏善可陈啊。因为在那儿睡不了觉，一直睡不着，一直睡不着。因为他这个是有这个叫做时差嘛，是不是？可能吧，可是这个时差时间也太长，从我这儿离开到那儿，六天吧，往返差不多七天时间，这七天时间都根本就没怎么睡。哎呀，不知道怎么困难受就睡不着。后来我就每天只能叫吃的，一通吃一通吃。我想吃的话补充体力嘛，就一直吃。嗯，对对对。嗯，还是一直赌您啊，说清楚。因为他这赌城去的话呢，因为他这个里面设计的很好。你感觉到根本就没有晚上的这感觉。这倒是，那我也没办法，我下去人家老查我那 ID， 那我查查 ID。因为他规定21岁以下不能进去，那我们中国人像我这二等残废这个儿，他一看就觉得是，觉得你是个小孩子啊，就老是被他查的我有点烦了，我就干脆就根本就不去。哦，你就不去赌了？不去，其实去。不过去总得试试手气嘛，你玩哪一个？有，我只会那个 blackjack。啊，21点。那其他的像那个笨蛋会拉的我都没去拉。哎呦，因为我说我没那好运，所以。你说拉那个东西的是笨蛋啊？不是，我就说连笨蛋都会去拉的，所以我想我不要去，因为我也没那好运。嗯，算是很守本分的一个女性，这个多经一事嘛，就可以长一智嘛。到美国去看看了，对不对？不错，那种金发碧眼的男人真的也蛮帅的，凭良心。你喜欢男人呐？我是替你说的。哦，我没有。我当然去那边一定喜欢金发碧眼的女人，而且输得很惨的那种。哎，就输得很惨，他就在那边，其实已经在那边，已经斗牛啊，斗牛啊，斗牛，斗什么？里面都是你。斗牛了很多，很久了，已经在那边，差不多已经2个月都还没回去了，因为钱输光了嘛。哎，他就会在那边吊膀子，吊膀子，啊，就吊着你这个手臂啊，哎，拉单杠的，胡说上吊啊？什么？我还跳海呢？吊膀子这个话都听不懂吗？不知道。就是炫凯子。炫凯子。对，因为他没车费。我没瞧见有人在那吊。没有车费回去了嘛？就是很多金发碧眼。哦，你是在那儿？对。我没瞧见，你怎么那么熟悉？你去那儿看过了？我有一次也输得很惨，你就干这个，所以我就去，
我就去吊人家的膀子。是啊，吊着了吗？吊，我是吊一个黑人黑女人的膀子。难怪一上来问我有没有认识黑人，你原来有这经验呢。我听说您这次表演的服装花了不少钱啊。嗯，还成。而且很大胆的尝试。是吧？还好吧。旗袍说岔开的挺高。有吗？听说开到这嘎叽窝这儿来了。这没有，哪有人开到那儿？那就别穿了。哎，是啊，下回有机会把你表演的那套旗袍带到我们这儿来啊。有啊，这套也是。戴了一个帽子，那是什么帽子啊？那个是那个。把头发绑上去，干嘛？现在这一件更可怕了。怎么了？您是从中间就破上来了，我都没注意看到，开到脖子那边了。你怎么也这么坏了？俩礼拜不见都见功夫了哈。哎呦，受不了！怎么啦？那我都有扣子呀。是是是是，哎，您这个它的功用是在通风是吧？还是？从来没看过你，真的，我从来没看到你开到这一边，哇，真的。今天给我们表演就。很难了，来了一段食欲卓，是有又要下去化妆了，对，我要下去换妆，好，好不好？来，我们这个拭目以待，哎，未能同台的两大巨星在大哥大相逢啦！哇，凤飞飞小姐，感谢你，谢谢。什么表演百看不厌，费玉清的模仿成功马上就来了。Yeah!为了迎接心目中的偶像凤飞飞的到来，加钱埋头苦练好几天的凤飞飞26首大家百听不厌的好歌，能在偶像前现场，黄家驹是否会一气呵成呢？哎，家驹，哎呀，哎呦，哎呀，我觉得那歌曲真的都非常好听，然后朗朗上口，然后又让人家记忆非常的深刻。深刻。我怎么突然不会讲话？怎么突然变成？好，顶礼拜哎，咱看到凤飞飞也接播。哎呦。大概龙展还有一半没有播出啊，意犹未尽啊，看不过瘾哎。所以这个星期呢，我们把最精华的飞飞的歌唱啊，又呈现出来了哦。哎呀，说实在的，其实哦，飞飞姐姐本来是说这个要养精蓄锐，为了演唱会，不能是公不爱唱歌。对对对对对。哦，飞哥人比较厉害，嘿，我个高出贵也要关。本来是不唱的，不能开口的。这个我们也要尊重他们的唱片公司。对对对对对。哎，结果被我们挖到3首歌，真的是嘞，这都是个。平常过去的交情啊，哎，加上现场的那种勾引的技巧，对，真的啊。现在我们就来欣赏凤飞飞小姐的表演。
哎呦，我们这个简直是比那个美式足球达阵的嘛，美式达阵了100多次，真的还要更快乐啊！哎呦嘞，本来商量的结果，今天完全不可能要唱歌的。我刚刚是在憋。憋得差不多了，不行了，忍无可忍的时候了。没想到我们菲菲姐也不过3首就打出来了，就勾出来了。真的，今天真的太高兴了。谢谢。所以你就知道，你这小小的一点施舍呢，就会让很多人都觉得非常的开心。别用施舍，我觉得好像是没有。其实，没真的严阵以待，我们都很紧张。谢谢。嗯，因为大家都很爱你，这是真的啊。谢谢谢谢，然后你说还有什么那个今天有？今天有啊，我跟你看，他现在在告诉我们，还暗示我们下一段要做什么。你看这菲菲，他厉害的就是这里。就突然间这种惯性动作就来了，好啊。今天本来是怕菲菲姐不愿意唱歌，因为她的喉咙从现在起要到表演之前就要开始这个保养，就要开始。尤其他们这次的那个公司啊安排的宣传。就非常注意，他说：“哎，你最近就要不要随便开声音啊？有，跟票房多少有一点关系。没想到你今天非常的慷慨。没有。其实来上这个综艺节目呢，我觉得歌还是直接最感动人的，所以对是应该唱啊。那然后，哎，当然了，因为我想再多安排几首哈。哎呦，不过。”不过，我希望就是说有留待比较更完整的这一些设计哈，在未来的10月底跟11月中旬的时候，我希望到时候呢再做有时间哈，完美的演出，对，在现场能够好好开一场一气呵成的演出。菲菲最厉害的地方就是这样，她最成功的就是她，比方说洗八刀啊，3个已经停在2个6一个腰围嘛。他另外一个就在转，刚才我们以为会转成腰就洗巴啦，结果转一个2BG， 结果没有了。不，我们那个今天啊，有一位同学很努力，因为听说菲菲姐不唱歌的话，那怎么办？我们制作单位就请他汇集很多首歌，给他做了一个挑战，所有的成名曲做成这种拼装歌，都是对。过去我们凤飞飞小姐唱片里面的歌，其实我们黄家谦是战战兢兢的，对。我们先来看一段这一段 VCR 好不好？好，太好了。我们给家谦鼓励一下 ，Yes， 哦。你
夏日季节，轻轻留住我有一颗红豆，伴着相思悸动，山朦胧，鸟朦胧，但愿同入梦。世上的人儿这样多，你却碰到我，好好。来，嘉轩，哎呀，哎呦，哎，拥抱就拥抱，别把人家帽子弄掉了。对不起，我太紧张了。哦，刚才在看你那个过程中，菲菲姐说，哎，这个女孩子有下功夫了，这样。没有，肯定，而且这个之前真的是很辛苦做了功课，对不对？嗯，你要叫这么接，我接不上来。我觉得歌曲真的都非常好听，然后朗朗上口，然后又让人家记忆非常的深刻。深刻。哎呦，我怎么突然不会讲话？这些歌不但是耳熟能详，而且。句句勾起人的这个回忆跟心里，就是一种很荣幸，很荣幸可以唱到菲菲。最难得的是，这些歌呢，刚刚出在我们这个耳边啊，现在菲菲姐姐就站在我们面前。哎呦！谢谢，今天真的嘉轩真的是很了不起，真的了不起，真的了不起啊！真的是太棒了啊！这种惺惺相惜的感觉啊！从头到尾几首歌。二十六，中间漏了那个相思那两个字。没有了，你就那两个字，你又是老挑那两个字。因为我这没办法，因为跟着菲菲姐学习那种完美的精神。哦，对对对。所以自从离开她以后，我就很注意别人的瑕疵。其实嘉轩比你强太多。真的吗？哎呦，人家才掉两个字而已。他真的比我强，我的两个孩子他还没消息。为了让凤飞飞重回当年演唱的规格，本班四骑士隆重出击。现在四个人就是四骑士，还有四骑士，四骑士的动作一定要记住，好吧？孔锵老师他弹什么，我们就唱一首嘛，好不好啊？你想陷害我是吧？可以可以，姐，好恐怖，都不给人家彩排，人家在唱。最主要，它每一段的旋律是有一些不同的痛哈，你硬要怎样接上来的时候呢？对，你自己本身要思考，要很清晰去接下一句，这个真是考功夫的。突然间你哦，所以他还好，他音乐有音乐底子了，对对，平常他对这乐理非常了解。好，非常谢谢嘉轩，谢谢。接下来就问一问有关于就观众朋友蛮关心的问题啊，对啊，菲菲姐平常您都做些什么消遣？平常就是照顾孩子啊，做点家事，
然后平常就白天有时候在公司做一点小买卖，上上班，也就这么多。哦，对对对对对。因为香港人，香港最喜欢赛马。哦，对赛马，赛马。虽然我们也有养马，那么我从来就是除了自己的马要参加比赛的时候，我才去进马场。平常我就不进马场。哎呦，哈，你上次去开演唱会的时候有没有进马场？哎呦，哦，你姐姐知道我办演唱会。有啊，你们那个蒲公英的演唱会我去看过啊。哎呦，哎呦，哎呦，在平原那个时候，只有在平原出来的时候啊，那个时候才成龙出来献花给他。对对对对。哎呦，原来你也在现场。我在现场，因为来自我们台湾的这些歌手都是各个都非常欣赏。太好了，好。尤其刚刚我们是听黄家驹唱歌，今天又看到你本人，我们觉得哇，好像过去好多。很那种难忘的时光，通通回到我们这个现场来了，那种感觉，哎，以前忘记了好多那种，因为每一首歌就好像那个树的年轮一样，你的每一首歌就代表不同的年份，不同的时代，都有意义啊。事实上，有时候啊，因为太久没有在舞台上哈。当然，这次再出来参与演唱会，就是准备办这个演唱会的时候，其实也想好久好久。真的吗？跟内心跟自己斗争了很久，后来想通了。我只要上了舞台，我就活了。哎呀，讲得太好了！我只要一唱歌，就活了。不。信心就抓回来了，信心就回来了。不能说老在家里做饭，真的，真的，对，我跟你讲，该出来唱了，真的。而且你等好久了，谢谢谢谢谢谢，哎呀，难为你们，你们的留言我都有看到，还有那种我看到有时候看到那个自己网站的一些留言，为了我这次出来开演唱会，他们的留言里头有时候看得很好笑，又很感动，而且呢，哎呦。这个是第一集耶，这个是纪念版，这个是纪念版。真正的祝你幸福，还有另外一张封面，对不对？好，哇啊，嘿，三张封面，有三张封，哎呦，哎呦，而且你看，我们刚刚这样讲的一点也不虚假，你看跟本人呢，很默了，真的是哦，稍微离开一点，哇，那这是说唱，完全一样，谢谢谢谢。对，而且你看，你说你一唱歌，你说你要出来演唱会，只要活着。我跟你讲，很多不是活着了，我的人就活起来了。活，而且你活了很重要，你活了，你的凤迷就活了，对不对？对对对，大家活起来，谢谢。所以今天呢，我们很高兴。那刚刚已经凹到一手了，可是看我们这个现场这样，希望能够像能不能，我今天早上白仁贵来了。白仁贵，我们以前这边的企划组里面，我们今天的导播呢是刘应忠先生啊，您还记得吧？记得记得。哎呦，想当年你说那个吊钢丝下来那个节目，那个节目，那时候就真的是你爱周末，那个时候他已经在现场当那个 FT 了吧，对不对？哎，对对对，好，没错啊。哎呦，你看看，哎呦，然后白国家先生你知道吗？而且现在就在我们楼上，哎呦。嗨哦，白大哥你好，你好，你好 ，Hello， 亲密战友啊，好久不见了啊！哎呀，他在楼上点了一首歌了，真的真的，那时候主题曲，真的他点了一首歌，这样。那我们这边其实我们一边在访问，这边眼神一边在跟我们制作单位在那个，然后总打字报联络，白国家。跟我们是多么亲近的战友，已经退休了耶。他在楼上点，然后什么歌呢？随便什么，只要他的歌我都喜欢听。哦，要不要让孔锵老师他弹什么，我们就唱一首嘛，好不好啊？你想陷害我吗？不是，那比较有 surprise 嘛，对不对？就 surprise。OK。孔锵。好。哎呦。我不还，悲伤。
还有哎，哎，真的不容易哎。哦，这连我们都吓一跳。你再给我下一个 key 不行吗？一定要那么高吗？这个时候你就晓得，他这个时候心里又不太能平衡了。哦，因为追求完美的人一定会再选另外一首。对对对，这个返回来，要返回一程嘛。哎，哎，要不然我们想是这样，三个男的再来一个老张帝。你刚好在正中间，老张帝，哎，好，来来来来来，欢迎欢迎。我们现在四个人就是四骑士，四骑士，四骑士的动作一定要记住。阳光显示团，你要选哪一首？我尽量配合。好，空间，好，来吧。在四骑士的伴随之下，重回超级歌舞凤凰，凤飞飞要再现场哪一首歌嘞？别走开，马上回来哦。Magic Queen 玉芳，本世纪最伟大的魔术，把飞哥变不见。大家请注意我的手。哎呦，哎呦，哎哎，有吗？飞哥不见了。哦，我还站在那边啊。没有，你不见，你被我隐形了。这各位同学，你们没看到我吗？飞哥不见了，飞哥真的不见了，飞哥为什么会不见了？飞哥跑到哪儿去了？马上回来就知道哦。哎，あのね。髪の毛美味しそうね。美味しい？美味しい？感觉很好吃。我的头发很好吃。像那个草。啊，那大这个卡好假呢。哇，彩色的欧阿米酸呢。费玉清来啦！要看好看的，要听好听的，通通在这哦。看到小哥的秀，等于是看了五六个人，甚至于十个人的秀。哎呦，一张票看十位巨星的表演。哎呀，这么说起来，就是等于是要要求小哥模仿了。哎呦，要模仿。哎呦，我看蔡琴好了。啊，先来个蔡琴，来来来来。费玉清最具经典代表的歌声和模仿功力，就在今天的巨星登场，精彩模仿秀马上回来，千万别错过喽。四骑士，还有四骑士，骑士的动作一定要记住啊！阳光显示团，你要选哪一首？我们尽量配合。好，空间，好，来吧。活在。
的舞蹈老师。哎呀，太棒了！哎，菲菲姐，你好恐怖，都不给人家彩排，就叫人家唱。连我都吓了一跳。刚才我们哎，怎么还有舞蹈？哎呦，这一般人不知道，以为说哎呦，一定是真的是 stand by。收视率会高的节目哈，是有原因。嗨耶！所以今天万一我们菲菲姐不唱，我们的舞那个舞蹈老师也就到化妆间去脱掉了。哎，对呀，所以你看，你的一小步是人类的一大步啊！我们综艺节目呢，这个就这个生态呢，其实是拜我们菲菲姐之赐。在之前的时候，她帮我们开创出很多综艺节目制作的方法，也是因为那时候她刚好17集做完以后。这个是黄，这个是青黄不接的时候呢，哎，我们那时候黄金五宝才有机会啊，哎，就是说把这个节目这样让他们五个人再就再撑几集，我们再看看菲菲什么时候有空，就没想到一撑呢，这一辈子我就被套在这里，哎，本来我是要去做生意去，你这话怎么说？怎么这么样的表情？以前如果去做生意，说不定我前面讲的美美的，后面讲的那么痛苦。哎，不是，因为老实讲，以前在一道彩虹华华酒店的时候，我每集就领500块扣税，我真的。开玩笑。那个时候500块不错的啦。哦，不，很大了，不得了。不错了。对对对。今天很高兴能够邀请到菲菲姐来，希望刚刚我们硬凹的几首歌不会影响到他的票房。绝对不会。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大家其实会更想去听，可能还要再加几首。对，而且大家放心，演唱会的时候我们四个不会在。希望就是说这次的演出呢，不管在座也好，电视机前的朋友也好，能够多给我一些支持和加油鼓励。好，谢谢，谢谢，谢谢小姐。确实非常精彩，好棒啊！我们请孙欣跟我们讲一下，好看在哪边？刚刚看完了菲菲的这个，我觉得中间那段舞蹈，哎呦，对，那个是吗？大家朋友你们好，耶呼！哎呦，这个人就是，他在看节目就会用心。对对对对对。哎，他刚刚唱的歌叫什么？我一下忘了。啊，那个日本歌《Kido》。我现在问同学好不好看啊？好不好看？这个菲菲姐她一个巨星哈，嗯，其实她今天能够整那唱歌的那种架势，真的很值得我们晚辈来学习。没错，真的真的那个风采。接下来玉芳来啦，欢迎玉芳。平常大家看到我呢，把很多东西变出来又变不见。今天我要挑战高难度的魔术，今天现场我就要把飞哥变不见。哦，真的吗？所以因为要运功的关系，我要花比较多的力气。大家请注意我的手。好强！跟你。哎呦！哎呀！哎，有吗？飞哥不见。哦，我还站在那边啊。没有，你不见，你被我隐形了。这各位同学，你们没看到我吗？哎，飞哥去哪里啊？飞哥去哪里啊？哎呦，真的没有，对，声音也没有。哇，真的是厉害啊！哎，现在我再把飞哥变出来。哇哦，太神奇！他到底去哪里呢？
我是还要跟着走啊，你要讲啊，不然我站在原地，我认得到，不客气，帮我变回去，谢谢谢谢，你马上搞台好，请坐的，现在我要把飞哥变出来。魔术还厉害，真的。刚刚你去了哪里呢？我的感觉就是我就还在原地啊。真的哈。嗯，表演的非常的精彩，谢谢。谢谢玉芳小姐。费玉清的到来不只展现了他巨星的风范，更显露了他平易近人的特质。歌迷们追逐的不只是他的天籁之声，更爱的是费玉清亲切无比的气质。舞台上的他用歌声满足了大家的听觉享受，舞台下的他用真情征服了所有人的心。想看最完整的费玉清，就在综艺大哥大最新登场。听说最近还打算要养溜啊？哎呦，哎呦，哎呦，没没没，我母亲反对就是了。嗯，哎呀，伯母这个有的时候啊。伯母不是就是啊，对的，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大家关系也会弄得有一点，忘了这伯母其实跟我妈妈有关系。好久不见的夏音回来了，今儿个为您本末登场，来上一段石玉镯，唱功一流不说，身段更是下下叫。夏老师的精彩表演，稍待一会儿，马上就来了。哎呦，哦，今天我们看我们现场这么多歌迷，原来手上捧的都是 Vivian 啊！今天很高兴邀请到了徐若瑄到我们节目里面来，欢迎徐若瑄小姐。啊，耶耶，元気ですか？啊，我元気です。嗨，哎，あのね、髪の毛美味しそうね。美味しい，美味しい。感觉很好吃。你的头发很好吃哦，哪里有呢？像那个草，那打这个卡好假呢，哇，彩色的欧阿米酸呢。哎，其实这个徐若瑄真的越来越漂亮了。嗯，没想到年纪这么轻就有这么高的成就。哎，在日本很受欢迎的呢，算是跨级国，跨级国柱，跨足国际。光复纪念馆，跨足国际算是非常成功。跨足国际。真的真的，贝哥，我觉得你头发都不会掉哎。真的吗？一般就是像我爸爸都已经快要秃光了，你头发怎么都不会掉啊？平常时候要多注重保养。你有用什么东西这样涂？用生蚝跟麻油，对，加一点点蒜头，然后放一点高赞茶，真的，倒睡之后，睡前吃是吧？涂抹汁。不是睡前吃，先涂，嗯，涂完以后剩下来再打一个蛋呢，干煎。哎，那这次就要出片哦。对，这次的专辑都是全部我自己创作的歌词，对歌词。哎呦，哇，已经更上一层楼了，不是开玩笑的啊。接下来还有一个表演叫什么？面具是吧？对。好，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面具》。
最重要的是对得起自己不变的道理，高手过招戴着面具显得活得更谨慎。我回家去打坐去学生养性，沉默的人最聪明，不做无聊的回应。成功，谢谢。接下来我们欢迎夏一给我们准备的石玉卓，来欢迎他的表演。贵国有女不知长，小的鸳鸯面带笑。聚一下，就是我们这个才知道，原来评剧里面早就有默剧的这个表演功夫在里面。其实我们那个传统戏里面很多都是抽象的。嗯，对对对，像您刚刚那个开门呐，是那种感觉。然后到底是敢鸡还敢鸭？你觉得像赶鸭吗？那不是，是因为他这个太抽象了，赶羊也可以啊，对吧？羊有这么赶人吗？
哦，您刚刚在好像拿饲料在喂他们，喂他们。然后有一只鸡好像跑到哪里面去？不见了，少了一只。哎呦，因为他们家是养鸡过日子的啊，所以绝不能少一只。啊，所以食欲左右里面，其中还有一段这个就对了。这是一上来的，哎呦，这只是个影子。之后呢，他在门口为了看着鸡，嗯，在那儿做针线活的时候呢，就来了那么一个花花大少。啊，来了一个花花大少。其实就来了一个小生。也有食欲着，他是故意丢了只镯子丢在这儿。所以你赶鸡赶鸭以后，然后看到一个镯子在那边，对不对？没错。那这一段是因为还没演到。没有。啊，有这个还变成可以变连续剧的方法，对不对？这倒也是。哎，这是个不错的。我刚刚外行看热闹，还可以吧？内行的是看门道，还成吗？孙兴在那边看的是频频点头，对，是吧？对对，不是。那花花大少来找鸡那段你要演吗？那个要留在下面。花花大少来找鸡，就是很怪吧？花花大少，他鸡不见。其实那只鸡是花花大少他们家的。不是。不是啊。他不是来找鸡，不是花花大少叫鸡。啊，不是他叫鸡，他不是叫那个鸡，那个鸡不是说话，他不是跟那个鸡，他是来了以后。想买鸡，对，他来买鸡，还是要买鸡。然后他就过去谈情说爱，都是一见钟情的那种。然后你在说什么？好了，欣赏完了夏老师的表演，下课啦。要听好听的，通通在这儿哦。看到小哥的秀，等于是看了五六个人，甚至于十个人的秀。哎呦，一张票看十位巨星的表演。哎呀，这么说起来，就是等于是要求小哥模仿了。哎呦，要模仿。哎呦，我看蔡琴好了。啊，先来个蔡琴，来。你不要那样看着我的眼睛，好好爱我。欣赏费玉清的独门模仿秀，就在今天巨星登场。又到了我们巨星登场的时候了，这个咱今仔日张斌哦，足久无看到啊，很久没有看到了，一定是一个大咖。大咖的艺术就是讲紧拍剃头一款的哦，也要有那个实力，我们才会用这种场面来欢迎他。哎呦，你家有写不？你知影伊的背景吗？我那也不了解。说说看，好意思嘛？演唱会不停啊！哎呦，歌声远播全世界，名扬五大洲啊！哎呦，这人就是像嘞。伊唔是别人，就是我的小弟啊！哎呀，哎呦，费玉清先生，欢迎！哎，我张开。向往的地方，在旷野中我嗅到芬芳，从泥土里我拾取营养，为了吐丝蝉儿要吃桑叶，花儿要
在旷野中，我嗅到芬芳，从泥土里我舍去营养，为了吐丝蝉儿要吃桑叶，这个画面到哪边去再找到啊？非常谢谢我们 R2 老师的伴舞，谢谢。哎呦，是这首歌曲听起来是更好了。哎呀，哎呀，飞哥更加完美。哎呀，费玉清先生您好，您好，您好，今天上您节目太开心了。哪里哪里，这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难得的。谢谢。据我知道，您阁下呢，这个是只有四天半的这个通告时间。哎呦，第一个节目就到我们这一站。哎呀呀，对我们的眷顾啊，仅以这一束鲜花。哎呀。除了代表我们制作单位的敬意，也代表所有爱护您、喜欢听您歌曲的观众，这怎么好意思？向您致上最诚挚的这个啊，谢谢敬意。哎呀，哎，这怎么好意思？哎，谢谢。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荣幸，跟费玉清轻轻唱这位先生哦，合唱一首西洋歌曲。哎呀，还有全心全意的爱，马上就开始啊！哎呀，好来。Love me with all of your heart, that's all I want, love. Love me with all of your heart, or not at all. Just promise me this, that you give me all your kisses. Every winter, every summer, every fall.上就下音乐了，其实听到飞哥小哥的合唱，尤其是刚刚这首歌，真的是太感动了。哎呦，我们还真的很难得有机会唱唱西洋歌曲。对对对对，啊，完了，刚刚安诺还可以吧？说实在的，嗯，从来没有听过小哥可以唱英文歌啊！哎呦，掌声鼓励一下，谢谢谢谢。哎，哇，是叹气的机会，好观众朋友了解讲，费玉清其实伊会向唱的歌。各国的歌曲还不少呢，哎呦，演唱的经验很多啊，所以这个脑海中记得的也真不少。哎，要随性的一来，哎，这个合的还可以了。哎呀，赞赞赞！哎，这个不得了。以前跟费玉清唱歌的话，我是轻彩唱，哎，但是朱琼一朱琪就轻轻唱一摇，哎，他已经说获得更多的观众对他的肯定啊，跟他唱歌开始会有一点压力。不敢当，不敢当。你们这个节目才是这个怎么讲？这个是。全国的我怎么
没，这就是言不由衷的时阵呢，只有些发生几款代志啊，是吧？对，不卡的哈，不检查。关键几很少有卡机，还可以保证一下，不然人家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哦，哇，那个清清场确实是一个怎么讲，非常抒情的节目。来个这大哥大姐不一样，哎呀，这是还得了，收视率之冠的。你看我们的舞蹈老师啊，哪一位这种打扮啊，很奇怪。好隆重，哎，就是很隆重。谢谢谢谢。跟您的节目一相形之下呢，就显得我们这个节目很花钱呐。哎，哎呦，阿妹讲话是有点带一点高深。我不是被给他熬了，包剪一下。但是呢，看到飞哥小哥的这种组合，哎呦，哎呦，哎呦，可以说是这个风云际会，可以说是历史的画面。哎呀，因为像这种一门双节的这种情形，只有你们家才有。哦，这个品源，这个囡仔真的是真的越灵听啊，越来越会讲话。要是觉得还可以的话，我那个费玉清的轻音乐旁边还缺少一个主持人，随时卡顿也好。真的吗？随时可以保持联络，真的越来越会讲，真的真的真的，他不知不觉就在进步。鬼奇安呢？干脆这样，我们两个让你来访问。哎，今天也给。对对对对对对对，我来问他发挥一下。而且我们两个兄弟访问也不是很好问，哎，还是要有一个人在中间，别的角度，哎，就你呢？我们今天就交给你了，龚经理。嗯，观众还有我都觉得非常的好奇，两位这样的成就，问题来了，到底你两个人是像较古魔？这像话吗？不是，哎，品源啊，这是谁？其实你这样问，谁愿意承认古魔？对，这是很绝的问题。对对对，那是要讲到古魔呢，那当然是这位较古魔了。这样讲话就不对，对不对？我是最好商量的，跟圈内可以打听一下。真的吗？实在说来这个问题，你是问的是很奇怪。再问别的问题，可能表达能力可不深度里面一点深度了。哎，对对。啊，我讲的太肤浅，我讲了什么古摸不古摸，对吧？说实在的，这个两位在这个演艺事业这么久的时间，成就这么好，问题来问。嚯，准备准备。我们也是很好奇，恁两个是相看无极。没见过飞哥笑成这样过。哎呦，改天真是，你怎么有这样一个朋友的长辈？你不是早告诉我买一束这个花了，或者提一个蛋糕啊、月饼啊，去看看他。是是是是是，你要看到我，帮你安排一下。是啊，安排一下。现在这样的歌迷太少了，只住在有两位，听到我一口气又赚。哎，又是不是听我的歌很爱听吗？对不对？是什么？在这个什么？到底什么事这么好笑？回来就知道喽。两位在这个演艺事业这么久的时间，成就这么好，问题来了，准备准备。我们也是很好奇，恁两个是相看无极。我是不拉七妹，这个问题是有一点尴尬，有一点尴尬。你看他当然是哇靠有钱嘛，就爱对不对？我那个问到这个问题，怎么样？还是他有钱呢？哎，对，但是这样子，对吧？因为每个人的这个环境不同嘛。我是有某有囝的人呢。哎呦，我生活完了真艰苦，最近是已经开始有一点经济拮据。哦，这个就是因为小孩子长大啊，对对对对对，以前小时候跟我要钱呢，都是什么买什么昂啊飘了，零用钱呢，零用钱对不对？买一个什么两百块就打发，两百块的，后来慢慢就变得要买脚踏车了，对对，卡达车都差不多上万块呢，过来的换机车了，渐渐长大了，最近要跟我说要换车子汽车了，哎呦，要紧，都叫来讲啊，老爸较有钱啊，对吧？在承认你比较有钱嘛？是啊，小孩子满足他们的愿望。就是说，最近是经济拮据，就是因为我被他们要了这么一二十年了。哦，哎，最近都快要来回了。哎呦，所以公我也跟他们讲说，哎，你就是你的叔叔，其实环境不错，而且又没有小孩子。下面我的车挡到人家了，对不起啊，我想来刷尾节。哎，那我叫不叫过后的代志嘞？你莫听到，讲您孙那要跟你接，对不对？赞助一台车娘娘，什么话？这镜头不是我绑的，对不？这
这种也不是跟我有什么关系的，我是省吃俭用，对不对？但是就修血缘的关系的话，对不对？你这个是。啊，你不能说这个时候就来趴车了，不是这个可以研究，对不对？哎哦，阿尼多卡后恭维，艺术写赛季哦，记得叔叔还是真不错，嗯，是千二八百的，我是没问题的。哎，那这么说，这个车子的问题就有着落了哦。嗯，最近要创业，哎，对对对，两个已经。老大不小了，要创业，想成立一个什么叫做成立啊？哎，成立，怪个好大的口，哎，那个差不多也不多了啊。好消息啊！哎，抱歉，我的那个母狗生小狗了。那不是这个，但是你这个阿姐听到金娘娘的母狗要生小孩，这个虽然是宠物，生小孩也是一个难关嘛。开始，我改天再聊这个事情。关了，关了，那狗的问题你免惊啦。哎呦，对对。来来，这个还算小事情啊，你多少也得意识一下吧。还有事情啊，哎，那就因为投资下一代嘛，万二八千的好了。哎呦，哎呦，万二八千，房租钱一个月都二十几万啊！大型的公司啊，哎呦，贸易公司毫无经验的那一种。这种事情怎么能算到我头上？哦，他是毫无经验，还要去做贸易公司，应该情况。我虽然接了当五环，我虽然阿玩都在讲，跑了这么多地方，四处演唱。我也是省吃俭用啊，薄利多销啊。哦，那公子今天哈，哇，真是赚钱如针挑土啊。哎，哇，这个哥哥不一样啊，好像脱家了。嚯，跟他抢吃。那我们往往某一公里安利了。但是我挖出来都真的是沙，但是它虽然是积的都是积黄金啊，哎呦，还有黄金不是在炒的，所以说你那可怜的两个孙子，但是够可怜，最近要结婚，哎呦，准备要结婚啊，哎呦，结婚你总得有房子吧，有新房，对呀，是不是？我是给他建议，嗯，桃园现在地价便宜，哎，还有新店过去一点实定，有吧？哎，对对对对，还可以有前后花园呢。哎，这两个公唔肯啦，哎呦，公因为有一个阿叔好家人啊，所以因都提到我给他看信义计划区。哎呦，不是我在讲信义区，哎，你也告天公已经难产了。啊，哥哥，哦，啊，我打的时候正在想，哦，你真的是真惊到，惊到电话声你响都唔知啊！哎呦，哎呦，是讲多多少少，对不对？一家人就要平均负担。哎呀，不过讲到小哥啊，哎，讲真的，他。这个最近呢，那他这个是声名远播啊，不敢当，不敢当。哎呦，他这个可以说在华人的这个爱乐者、喜欢听流行歌曲的观众朋友，在这个市场里面，他是享有相当的这个盛誉。真的，不敢说我的歌境界如何了，但是对一些年长的观众来讲，真的还有安魂定魄的作用。嗯，因为这个倒是真的，因为一些。熟悉的旋律啊，他们很难得也听到了。那么我的歌声呢、啊，这个不敢说多么优美，但是抒情还不错。在这样一个怎么讲纷纷扰扰的这个城市生活里面，有一次听到的时候，哎，觉得可以心旷神怡，有这样的一个作用，我就觉得非常的开心了。其实这一点是不容置疑，你要可以肯定啊。我有几个朋友长辈，这个。不只是说听听白天要听你的歌，是是是，晚上一定也要听你的歌，才能睡得着啊！哎呀，哦，这个很严重，这种境界哦。那老先生是一定要听了你的歌，然后不知不觉就睡着了。哎呀，十年如一日啊！哎呦，没有停过。哎呦，改天真是，你怎么有这样一个朋友的长辈？你不是早告诉我，买一束这个花或者提一个蛋糕啊、月饼啊，去看看他。是是是是是，你要看到我。你安排一下，是啊，安排一下。现在这样的歌迷太少了，只住着有两位了，有两位，一位住在新海路过去，新海路一过去又撞上。哎，是不是听我的歌很爱听吗？对不对？是什么？在这个什么？对，自从听完你的玩具啊，
不是就很好入眠是吧？哎，就好困，没有再起来过。没有再起来过，哎呦，对你硬要去看他的，就过了星海路，你又变，真是的，哎呀，那这个歌实在太抒情了啊！对对对，不要跑作家，不过是说真的，尤其啊，这一张唱片说到这个主题了，真的，哦，唱的都是一些邓小姐、邓丽君的一些歌。另外一位你没有问啊？哦，哎。另外一位啊，转回来，哎，住在这个就淡水那边哦，哎，哎呀，那里风景，巴黎的山上，所以您这个晚安曲都，风笑真是太了不起了，哎啊，这些，但是开开玩笑，我这个歌啊，真的有很多人拿来说睡觉的时候听一听，嗯，因为没有压迫感。对对，非常的轻柔，尤其这张唱片这个主题，这是特别来造访这个贵节目。是是是，这是一张完全都是邓丽君曾经每一个阶段的流行歌，嗯，一个旧的情感用新的表情来包装起来。哎，凭良心讲，在华人的歌手里面，不是我们这内举不避亲啊，要能够这个把邓丽君的歌再演唱的话，是是，除了费玉清是非他莫属，真的啊，哦，那真是不敢，谢谢谢，真的是好。来，那刚刚听到他的这个叫做国语歌曲，是邓丽君的《原乡人》。哎，《原乡人》。接下来呢，我们又唱了一首西洋歌曲。对对对，大家不晓得费玉清会的歌多了啊。李本瓜一玩那是就搞情味。哎呦，哎，说到这个歌曲，你一直赞美我，品源也不得了。刚刚卖的不得了，那个《简单情歌》。简单情歌是最近他最红的，之前还得了。你怎么舍得让我难过啊？啊，怎么舍得让我难过啊？是啊，时间多几集。你怎么舍得我难过啊？我给你了，我给你了，没关系，不用重来，没关系。我最近没有要买房子。你怎么舍得我难过的？哦呦，哎呀，这是不得了啊！要秀在一起。费玉清还是有注意到周边的这个情况，对。所以说选歌呢，假如要秀给观众来听听呢，大家都会唱到。哎，来选一首，台语、日文都有的歌嘛。哎呦呦，台语歌有你好听啊，台语、日语通的。嗯，我来跟几条歌。比位小姑娘怎么样？比位肝脏癌吗？啊，体内小狗。哦呦，是体内小狗。哎，你妈的，我嘛分一半，我唱。安尼啊，哈，可以啊。台语的部分一行我来唱安尼。安尼好。唱完以后，日本歌轮到他这边唱。对对对，也是不错。大家都分了一点，分几句唱唱。对对对对对。好的，来来来，掌声。体内小狗，体内小狗。唱落去对不对？哎呦，难怪我想讲，那拢唱袂好，是不是？蓝滔滔岁月悠。哦，我刚刚这主管呐，稍等了，稍等。哎，你唱的是啥？《黑的小狗牛》啊？你歌曲就唱错，你接错了啊？你接到《水长流》去了。啊，对哦，那个是台语的国语的，是台语的，台语的啦。哇！哎，奇怪，我想我都无看大字报，我想凭记忆啊，那叫顺啊你。哎呀，轮流吧，轮流吧。你们已经是个怎么讲？我们已经穿这个抛砖引玉了。是是是是。其实我们唱的好不好没关系，主要是要勾引费玉清唱这首日本歌，日本版，好不好？好好，赶快来听节目，对我赶快。好。
这还真能接过来，还绝了！原来是台语接国语，然后还接到日本歌，哎呦，最后还是从日本歌结束，才来结束。哎呀，歌声真的是好，很难得听到小哥唱日本歌哎。哎呀，所以为什么小哥的秀可以一直做不断呢？哎，对，为什么到这个香港、新马等等啊，每次都爆满爆满？主要其实还是有一些原因的，因为。看到小哥的秀，等于是看了五六个人，甚至于十个人的秀。哎呦，一张票看十位巨星的表演。哎呀，这个我了解。这样子，因为在小哥的这个灵魂里面呢，暗藏了很多人的精神。哎呦，太多人的精神。所以说，这样说起来，就是等于是要要求小哥模仿了。哎呦，要模仿。如果到了你这，你看完你的秀没看到模仿啊？那是入宝山空手而回啊！哎，对对对对对，哎呦，上礼拜我在看的节目，凤姐来了是吧？凤飞飞，感谢您！哎呦，真的真的，你是比凤飞飞还像凤飞飞的，真的真的，对对对对。小哥在模仿，最重要的就是他除了声音，有时候弄得非常的这个完美，最主要是他的神韵，神韵，你们大家不知道是不是？一句来一句去，我两被夸起来，夸起来，好啊，对啊。凤飞飞、蔡琴啊、杨烈啦，哎呦，哎，看这样子，还是预这真的要满足观众一下，对呀，大家的要求嘛。这个蔡琴啊，其实不敢说模仿的多像，哎呦，最主要要看那个眼神，啊，对对对。眼神神韵，对对对，配上音乐那叫不一样，已经好像有一点脱妆的感觉。来来来来来，蔡琴，蔡琴，台湾综艺史上最传神、最经典的模仿神功，马上就来喽！还是预这真的要满足观众一下，对呀，大家的要求嘛。这个蔡琴啊，其实不敢说模仿的多像，哎呦，最主要要看那个眼神，啊，对对对，眼神神韵，对对对，哎，配上音乐那叫不一样，已经好像有一点脱妆的感觉。蔡琴小姐，哎呦，完美。
不简单的，哎，也是被凹到了两首模仿，真的真的。上一次凤飞飞来我们这边，本来是不唱歌，对哦，被我们凹了三首歌，怪，哎呦，用眼凹。对对，这次我们费小哥来我们节目呢，那是讲好了绝不模仿。对呀，本来真的是这样，因为他在他自己节目都可以说都已经不模仿了。所以今天又被我们凹到两首，感到真的太高兴了，真的真的价值连城呐，价值连城。其实小哥啊，你可能会觉得要出新唱片不好意思弄那些，但是我跟你讲，真的百看不厌，百看不厌，真的娱乐效果很好，很棒啊！那艺术的提供，他不是娱乐效果好，为什么这个人他可以把别的歌星的神韵抓得这样的精准？哎，对对对对，这是小哥您这个最厉害的地方。感谢你。今天真的是我们已经感到非常的满足，真的。哎呀，那么这个真的真的是在这两年里面，我们费玉清先生他在个人事业上的这个经营啊，以及他的付出，其实是这个获得了很大的回响。没错。那么刚刚平原所介绍的说风靡了全世界，可以说震撼五大洲，在华人的这个社会里面，费玉清是一位举足轻重、不可或缺的国宝级的歌星。哎呀，哎呀，谢谢谢谢啊，真是介绍的太好了，对对对对，可以说是不朽的歌王，对对，连扁桃腺痛都可以唱得这么好，真的吗？哎呀，感谢您，谢谢。那么这个希望这个费玉清能够啊，永远的都这样年轻可爱，充满了活，充满活力。多香啊！刚刚几毛被杀。啊，接下来呢，就要为我们观众朋友带来唱片里面的一些经典，就是新专辑里面的经典，尤其这首歌，大家都非常熟悉，从周璇的时代唱到现在。这个歌的歌龄将近有七十几年，将近八十年哦，真的好歌不怕，也是最能够一代表邓丽君。哎，这个歌《何日君再来》，还有啊，迫不及待欢迎费玉清给我们带来这首《何日君再来》。小在人生难得几回，